花莲央裕千禧度假酒店二十多年来坚持有机无毒种植香草，打造了一座有机香草驱赶疗愈度假酒店，提供有机健康养生的观光深度体验。五月十一号到十三号和台湾大学园艺暨景观学系健康景观研究室共同合作，启动了有机香草自然景观的研究，对人体脑波变化和身心灵舒压健康疗愈的研究，帮助更多的人可以透过有机香草的芳香疗愈、负离子能量，还有香草环境生态的健康滋养，成为现代人的养生之最。台湾大学园艺暨景观学系健康景观研究室主持人张君燕教授表示，这一次的实验是分析游客从事不同游憩体验活动时与脑区的活动有什么样的关联。央悦千禧度假酒店多年来投入香草研究与分析，并以种植香草的主题式体验活动探索游客身心灵的压力与放松的变化，与有机香草植物的互动，了解生态自然环境的关联性。我们最主要是有一个农委会的计划，四年期的计划，那重点是在看就是我们的有机农业这些疗愈农业的健康的效益。那今天来这个地方，我们最主要是在现地就这个包含这个香草茶、香草浴、这个蒸汽浴跟这个迷宫森林步道、有机森林步道、生态森林步道，这一些使用者在参与这些活动的时候能够有什么样的健康效益，自然环境能够帮你把这个注意力拿回来，或是我们现在讲做 mindfulness 就直观，是不是可以让你活在当下，专注在当下的这个事物的这种心理的这个测试。所以把生理跟心理的测试用来量测，就是说我们现在的休闲农场这个自然环境能够提供给人什么样子的健康的效益，让都市很繁忙的这个使用者能够在假日休闲的时候到这个自然环境，到我们的农业环境来获得疗愈的效果。君达集团创办人尹纯筹说，央悦千禧度假酒店有机无毒种植香草二十多年来蕴藏高能量的养生宝地与健康环境，这一次与台大健康景观研究室团队合作研究，借由香草嗅觉触动神经的脑波变化，以现代化科学仪器观测人们从事香草生态能量步道体验。央悦千禧也是我们君达休闲农场来做以香草为主轴，这个香草的主轴可以让我们所有的旅客、我们所有的贵宾来到我们的酒店、来到我们的农场，感受到一个不一样的放松而且非常舒压的一个场域。所以这次呢，很多的客人常常反映到我们这边来，很自然就觉得完全放松了，而且觉得人非常的感觉非常的舒服，不只是空气很好，到处都可以闻到香草的香气。所以台大跟农委会呢，对这样的一个生命体验的一个香草呢，极大的这个对这样的一个人体的健康有很大帮助呢，就投入了这样的一个研究的计划。所以台大这一次的研究计划，我相信对我们这次的这个所有的香草的在园区场域的规划，以及提供给我们的所有的来宾来到我们的饭店呢，能够感受到整个放松的指数。香草迷宫、芳疗瑜伽以及花莲在地特色化的星座秘密花园品名的园艺探索等体验活动，启动人们身心灵健康、放松舒压与快乐指数。未来业者也将会以此研究应用在住房体验，让贵宾可以直接从科学数据理解自己的压力指数与变化，让更多游客借由香草创意的体验活动唤起身心灵的觉醒。记者林杰，吉安乡采访报道。